玩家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电玩宅速配，我是主持人安娜黎。暗黑破坏神回来了，在经过 2.0 打改版的系列之后，相信呢许多玩家都已经找回了刷宝的乐趣，还记得当年刷墨菲斯破日子或是虐杀暴躁外皮的时光吗？智慧碉堡 2.0 上线之后，现在呢就是回归暗黑破坏神3刷装的最好时机，赶快揪三五好友一起上线打宝更容易哦。在暗黑3全新推出的碉堡 2.0 系统中，不但传奇掉落大增，掉落的装备属性也更贴近职业需求，大家可以告别领到废物传奇的经验啦。在装备方面，现在分成主要属性和次要属性，主要属性除了准确加上职业属性外，还随机附上加攻速、致命或防御等属性。次要属性的部分提供了像是拾取治疗球的距离或是金币、经验值加成等特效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传奇物品有时也会加上特色属性，像是会吸收附近敌人生命力，或是拾取金币会增加经验值，有些传奇还会有很酷搜的效果哦。除此之外，碉堡 2.0 系统中，不管你是开宝箱、踢罐子、打普通怪、精英怪或是 BOSS， 掉落传奇的几率都明显变高了，而且甩出来的数值完全符合职业需求，不会再有属性乱加的情况咯。就我们连线实测的结果，平均两小时就可以打到一件传奇装，当年经典的打宝体验真的回来了，玩家们绝对不能错过，一起来冲巅峰打宝吧！